他需要的是一段正常的关系，平凡的生活，而不是一个同父异母的哥哥。这只会不断地提醒他那个畸形的家庭。你们现在的关系不是更加畸形吗？爱宝他不快乐，但他很需要你。我不想奈梦死，我只想让他离开你。我不想报复你，我也不稀罕你的钱，我只想让你重新振作起来。我要你们在一起，快乐单纯的在一起。
出去走。是你啊，嫂子。他受了很大的刺激，导致神志失常。这种病很难治。说老实话，这种病之前我倒是见过不少，大部分都是生活上遭遇了一些大的变故，才得上了这种病，有暂时性失忆的成分在里面。这种情况，如果能把他心里郁结的情绪宣泄出来就还好，不然的话会很麻烦。医院目前还没有十分有效的治疗手段。之前这种情况的病人，在医院接受治疗后，能够康复的很少。连医院都救不了他，那还有谁能救他呢？他还年轻，医生一定要帮帮他。因为现有的技术手段可能不太适合他。这种病啊，自然恢复比较好。你可以带他回忆一些之前给他印象比较深的事情，刺激一下他，说不定会有效。他早在3个月前呢就把一切的委托手续都办好了，等到医院的死亡证明开好之后呢，就立即生效。所以现在公司的法人变更手续呢都已经在办了，稍后我们会有专门负责这方面的律师呢与你联系。另外就是他的私人财产，他名下房产、车产全部都由爱宝女士继承。从现在开始呢，我们也会有专门负责财产继承方面的律师与爱宝联系。不过现在的情况，你看是直接与你联系呢，还是？找我吧，不要打扰他。那我先走了。各位同事，请安静一下。可能大家都已经知道了，我们老板不幸逝世，大家都非常难过。但是工作还是要继续的。那么现在呢，我给大家介绍我们新的老板林总。大家好，我叫林轩。前几天还是这个公司的普通职员，现在开始我接替仁义的职务，成为这家公司的总经理。我知道你们很惊讶，特别想知道其中的缘由，但是我要告诉大家，
这是个非常复杂的故事，不要去探究它。今天我还有一件事情要宣布的是，我会保持这个公司的原样，所有的人员不会因为人事的变动而被辞退。希望你们继续的努力，大家好好干，谢谢大家。小娟，认识他吗？他叫爱宝。当年他进门的时候对你们说什么？你们还记得吗？哎，鱼，以后就多一个人陪你们了。是这么说的吧？爱宝，你记得吗？我又把他带回来了。当时你们在旁边，看见我给他做鸡翅，对吗？特别喜欢吃。走吧，都是。哇，好香哦！哎，别沾吃，这烟大，追的一会儿就好了哦。我今天又做了，爱宝，鸡翅好了，要不尝尝？吃饭了。尝尝。嗯。你还记得当年你是怎么吃的吗？就这样。好吃。怎么样？好吃。我拿纸巾给你。来，没吃完呢。我不吃啊。你吃，我看你吃。
就这样，你完了。这个家是我们的开始，也是我们第一次分手的地方。难道这一切你都忘了吗？你还记得吗？你曾经跟我讲过南岗区的故事，真的很美。这花漂亮哎。这花是挺漂亮的。老板，这花多少钱啊？啊，40， 40，这么贵啊？真的不能便宜了。那我不买了。哎，慢着，30卖给你们吧。行哥。
来吧，我来吧，我走。你呀，多喝点鸡汤补补，对孩子好。知道了。你也多喝点，平时工作这么辛苦。逸轩，我们好久都没有去旅行了，我们找机会去哪里走走吧。好的，等我把公司手头的事情办完了，让我带你去北欧。你不一直想去那儿吗？快喝吧。没听你说是因为什么原因跟你分手？他说他爱上别人了。他叫什么名字？这跟你没什么关系吧？她是个什么样的女人？明天中午，我带你去见见他。你还没睡啊？现在，为了这个家，为了我们的孩子，我什么都愿意做。可以走了吗？当然。你带我来这儿干嘛呀？很快你就知道了。等我短信。